我怎么漏点了？不太好看。既然有建中学生啊，叫什么？他说反资本主义啊。那多少这叫把这个认识一下啊。啊，喝太多酒头好昏。他们唱国际歌哎，建中学生在唱国际歌哎，哎，真是很妙。台湾建中学生唱国际歌。哦，国际歌是吧？我都没有在唱国际歌，我忘了这首歌了。我因为我觉得，因为我们已经到了国际的，不需要国际歌了。找不到。好，就这国际歌，它也是一个共产主义的一个歌曲。起来，饥寒交迫的奴隶。起来，全世界受苦的人，满腔的热血已经沸腾，要为着你而斗后争。旧世界大哥落花流水，努力人起来，起来，不要说我们一无所有，我们要做天下主人，这是最后的斗争，团结起来到明天，迎着大雄爱和就一定要实现，这是最后的斗争，团结起来到明天，迎着那雄男儿就一定要实现。看到一个建中同学，建国中学，台北市建国中学第一志愿的学校，他讲到这首歌我都没有唱到，因为我觉得不太需要唱，早就到国际了嘛，唱个国际歌。不过他那个建中同学，我那个网址我贴在这边，建中的哦，反资本主义的，然后我给他意思一下，这个呼对应一下，因为怎么样，现在早上6:30，我怕吵到隔壁同学，隔壁邻居啊。